2018巡回音乐会日记第八站，深圳。我今天要去会场了，我亲爱的翠华，心心念念翠华。虽然哥哥们他们去了香港了，我没有得去，但是我可以吃翠华啊，对不对？拜拜。再一次站上这个舞台，还记得第一次在这演出是2015年，那一年一共只有三场，上海、北京、深圳，有薛颖佳老师和小天鹅弟弟和15岁的我。2017的巡演是第二次，想想小兵、我和瘦到帅到不行的阿甘。第三次再站上这个舞台，熟悉的场景，熟悉的我和你们。从15岁到成年的18岁，我们见证着彼此的成长。今天我们小乐团新来了一个吉他手皮卡丘郑哲，因为新加入了一把吉他，所以哥哥们把弹唱的部分重新做了一些编曲，希望有不一样的风格。我跟小兵也尝试了第一次不一样的和声，虽然不完美，但很新鲜。深圳，叫叫叫！好，再见，朋友们。我一个人跟友友。好，拜拜，回高雄，对不对？今天特别开心，场地声音美，拉起琴来也特别舒服。妈妈感觉好久不见，你有没有想我？没有。倒计时5分钟。一片掌声中，我塞在小房间中紧急的换装，为了完成我的一个小心愿，穿运动服和球鞋上台。唱树洞的时候，喜欢你们唱得比我更大声，我确信你们歌词记得比我还熟。你们手机电筒的光，一颗两颗三颗，到全场闪烁着星光，有那么一瞬间，感觉自己真的在开演唱会。Thank you.
阵混乱的误会中，我竟唱起了记不清歌词的小幸运，点点星光再次亮起，我们一起的大合唱让我忍不住那股想哭的冲动。大合照的时候，突然有人高呼口号：“欧阳圆圆，少吃多运动。”还听到“那年花开月正圆”。我会努力让自己变成欧阳尖尖的，但看来“欧阳圆圆”这个称号，我是真的甩不掉了。我官方认证的这个口号。今晚的我，感性完胜理性。眼眶带泪，嘴角带笑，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。我想当我们都老了的那一天，会发现原来我们活在彼此的青春里，而我是如此幸运。谢谢你们。下一站广州见。看到你每一次完成每一次的挑战和尝试，然后对我来说就是得到了你的一份快乐和勇气的分享。有的人他只要活着，正常的活着，他只要做他自己，甚至与你的生活毫无关联，就在不知情的情况下拯救过许多人无数次了。是你说的就是你，小娜比爱你哦。祝娜娜生日快乐，希望你在美国读书可以学业进步，开心一下，永远爱你哦。他今天唱歌超级好听，我叫了很大声，可是你没有回应我。还有我送的公仔，希望你可以喜欢。娜比，我呢是想希望呢你可以一直尝试做你想做的事情，然后一直不要后悔，就即使是一些错的事情也不要后悔，就尝试过了就好了。爱你。嘟嘟嘟，先祝娜比18岁生日快乐！你的这一场音乐会也是我送给自己的18岁的礼物，就是希望能成为跟你一样的人，然后希望你一直勇敢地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然后不忘初心，一直一直在你的身后。娜比爱你。Hello， 娜娜，就是喜欢你的第三年，也是第三次参加你的演奏会。希望今后在美国读书要好好加油，努力，你是最棒的。我是双胞胎姐姐，我是妹妹。然后我们就是已经喜欢上娜娜已经有4年啦。我们就是每次娜娜来深圳，我们都会就是会来看她什么的。然后每次接机啊，我们都会去。希望以后娜娜会越来越好，然后少吃多运动。娜娜。你18岁了，然后祝你那个18岁生日快乐，然后以后一切顺利，然后到 Berkeley 之后呢，学习一切顺利，然后在那里吃好喝好，然后不要，然后变成一个更好的欧阳圆圆，在那里我们等你。爱你哦，娜娜，爱你哦，祝欧阳娜娜在美国读书学业顺利，欧阳圆圆少吃多运动哦，希望我们的站子可以越来越好，希望娜娜可以。能够做自己一直喜欢做的事情，那比较注意身体，好好休息，加油。那娜娜，你18岁生日快乐！希望你在美国求学的路上不要把自己逼得太辛苦，我希望你可以做到你生命愿望中考到驾照和独自旅行这两个愿望。然后最后祝娜娜生日快乐！娜娜你好，我从2015年喜欢你到现在，今年已经算是第3年了吧。然后呢，我看你的演奏会也有3场了，从2016年一直到现在。然后呢，我希望呢就是你的演技和你的琴技一样会越来越好，越来越棒，成为更好的自己。娜娜18岁快乐！哎呦，他是老大姐姐了吗？娜娜今年我来了，谢谢你记得。我真的很喜欢你，然后18岁生日快乐，我会一直喜欢你的。Hello。生日快乐，18岁。然后你在音乐会里拉了皮亚佐拉的探戈，我超级开心，我意料之外的东西。我爱皮亚佐拉，因为我
希望你十八岁以后新一个新的人生节点，加油！祝你在 Berkeley 一切都好，学业顺利。亲爱的娜娜，然后今天很开心来到你深圳的音乐会，然后听说这是你广东的第一场音乐会，然后感觉举办得很成功，然后也谢谢你认可了我们的口号，要少吃多运动，然后希望你在美国能够好好照顾自己，然后希望下一年还能见到你。然后就还有就是你今天讲你是幸福的女孩子，其实你不是，你是幸福的女人，因为你十八岁了。对，一直在记录在手机那里面，在那边都。娜娜你好，真的辛苦你了，见你每天都奔波，真的是我也替你担心你的身体，所以你一定要好好休息哦。还有真的非常感谢你，我喜欢你这么久，真的你也给了我很多正能量，非常感谢，谢谢辛苦。